Hello， 大家好，我是大脸猫猫姐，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我们今天看一下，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新的知识。最实用谷歌 SEO 工具汇总关键词网站分析 SEO 整合工具一。飞哥做过 Google SEO 和百度 SEO， 在我看来，谷歌 SEO 比百度 SEO 规范得多，而且比百度好做。我说的好做的其中一方面，就是因为 Google SEO 有很多可以利用的工具，你可以随时了解到自己的情况，同时看到竞争对手情况，而国内的市场上可以利用的 SEO 工具真的很不好，不管是 Chinas 5118等，我这里不做延伸，只介绍工具，不介绍使用方法，自己可以去摸索学习。关键词工具介绍 Google Keyword Planner 推荐指数。Google Keyword Planner 只有你使用了 Google AdWords 你才可以使用，是 Google 的官方关键词工具。外界的关键词工具数据来源基本都是来自于 Google Keyword Planner 的数据。Keywords Everywhere 推荐指数，这是一个浏览器插件工具，非常好用，数据来自于 Google Keyword Planner。添加到浏览器之后，你可以在 SERP 页面看到关键词的指数、CPC 出价、Competition 等网址、HTTPS、Keywords Everywhere 给看，同时在 SERP 页面右侧给出相关关键词和关键词建议，这些词就可以作为 LSI 关键词。Keyword Tool L 推荐指数搜索关键词显示的关键词你都可以看到，但是没有具体的数据，但是不妨你做相关关键词寻找，网址 HTTPS。 Keyword Tool L Keyword Shipper 推荐指数，把想搜的关键词放入框中，点击 Ship Keywords， 大量的相关关键词就出来了900多个，我就终止了，往下拉，你还可以看到这些关键词的指数、CPC 出价、Competition 等，和上面的 Keywords Everywhere 类似，网址 HTTPS。 Keyword Shaker 点 Time Finder 推荐指数。 Finder 是一个付费关键词工具，价格还公道，比以前便宜多了，基础版的29.9美元一个月，每天可以分析100个关键词，你输入关键词，出现相关关键词的数据，同时还给这个关键词难度打分，50分以上的是比较难的词，最后给出 SERP 页面，给 Tag 值 SERP 页面做一个分析，非常适合内容站，网址 HTTPS。 Finder 点 Time Answer 的 Public 推荐指数，严格意义上来说，这不是一款关键词工具，但是它可以让你知道你的用户在问哪些问题，这些可都是实实在在的用户需求，可以当做长尾关键词去做，网址 HTTPS。 Answerity Public 点 com 链接分析工具，链接分析工具非常有用，这里面先介绍一款，下面的 SEO 整合工具里都有链接分析部分，而且部分也是非常强大。Majestic 推荐指数， Majestic 应该是目前市面上最强大的链接分析工具，付费版本最低 49.99 美元，偏贵，但功能确实不错，帮助你分析网站的外链数量、引用域、IP、毛文本等，告诉你网站的数量和质量，分析竞争对手网站，了解竞争对手外链手段、推广方式等，这是我们做逆向工程的一个强大工具，网址 HTTPS。 Majestic 点 com 爬虫模拟工具，爬虫工具是模拟搜索引擎抓取网址数据，发现网站隐藏的问题。Screaming Frog 推荐指数， Screaming Frog 是最好用的爬虫模拟软件工具，它可以快速爬取你整站的 URL， 分析 TDK、 状态码、 HTTP、 重定向、文件大小、内链数、 SERP 等等，它是 OnPage 的非常好的工具，免费版可以抓取500链接，对于一般的网站也够用，网址 HTTPS。 www 点 screamingfrog 点 co。 社交媒体分析不同的社交媒体 Facebook、 Twitter、 Pinterest、 Instagram、 Reddit、 YouTube 等有自己的垂直分析工具，我就不一一介绍了，我这里只介绍一款联合工具，
在营销行业内大名鼎鼎的社媒分析工具 BuzzSumo 推荐指出， BuzzSumo 可以帮助你找到你想找的内容相关的最火的文章。搜索 Giveaway Marketing， 你就可以看到在社媒里最火的文章按社媒总分享次数排名，然后你就可以分析这些文章为什么这么火，会给你带来很多收获。同时 BuzzSumo 可以做内容分析，相关文章什么时候分享次数等。你还可以利用搜索 BIO or Content 找 Influencers。 说它是社媒工具有点低估它了，应该定义为一个内容营销工具，功能真的很强大。网址 https://app.buzzsumo.com 每网站测速工具 PageSpeed Insights Google 官方推荐的工具推荐指出， PageSpeed Insights 网站测速工具是 Google 官方工具，分析方式是根据 Lighthouse 所分析的实验室数据得出的，有很多诊断结果和优化建议。网址 https://developers.google.com PageSpeed Insights Metrics 推荐指出，更详细，国外常用的测速工具